如果说我刘墉办案不力，他向皇上参我一本，责无旁贷。他做错什么了？这么说倒是没做错什么。对，把心放在肚子里，子枫依然是自己人。如果真有什么的话，那他早就动手了，何必等到现在呢？大人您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。放心吧，放心吧，没事儿啊。行了，天也不早了，你也早点歇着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师傅，还有呢，那林清州的案子怎么办呀？林清州的案子已经结了呀。没有啊，那李耳朵你就这么放着不管呀？我就不相信这么多事儿跟他没半毛钱关系。那你觉着咱们应该怎么办呢？我觉着啊，咱们应该回到林清州，找到账本，把李耳朵法办。孟丹姑娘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一个堂堂的左都御史被贬到这儿当个知府吗？可能是您未能如期侦办贾圣旨一案，所以皇上就……贾圣旨一案已经破了。破了？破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在发现贾御史的时候发现的。哦，这就是那贾圣旨啊。这是真圣旨。真圣旨？这哪儿看出来的？因为皇上用的印泥是特制的，别人仿造不了。那这意思不就是说，这幕后主使是皇上？猜对了。贾传圣旨一案，整个的幕后主使就是当今皇上。这怎么可能啊，大人？一开始啊，我也是瞎猜，后来我发现我猜错了。行吧，捋着圣意，我就留在这儿吧，直到索伦图为了一个徐武，他居然敢围攻东昌府，我突然明白了。我明白皇上的良苦用心了，他是真真正正的想把我留在这儿，彻底的查知贪腐。那既然皇上这么想，干嘛不让您以钦差大人的身份来呀？还干嘛给您贬为知府啊？这就是他高明的地方啊。你想啊，徐武算个什么东西？他背后的后台居然是总兵。那其他官员呢？如果说我以钦差的身份留在这儿，无论我干点什么，所有这些后台都会提高警惕，有所动作，我查什么也查不出来。哦，这倒的确是。可是皇上至少应该让您知道实情。不行啊，如果说只是个简单的贪腐案，那我就以钦差的身份留下来就完了，把案子办办，抓俩赃官。如果说整个山东都乱了，他必须得从最底层查起呀，得县官县管不是？而且要通过这事儿找出幕后那条大鱼呀。所以大人您放李耳朵一马，就是为了抓他背后那个人。对呀。那咱们在这钓鱼，鱼饵是什么？就是那个账本啊。账本？什么？账本还没找到？对不起，大人，我把安家都搜遍了，几乎是掘地三尺。那晚潜入安府的人有消息了吗？还没什么头绪。这么说，那半本账本被那个人拿走了？是刘墉的人吗？
如果是刘墉的人，他早就找上门来了。那会是谁呢？李耳朵。安四海算个小虾米吧，把事儿办完了，他得想退路，他就记了这么个黑账，万一东窗事发，他好全身而退。没想到他还是让李耳朵给做了。李耳朵把他办完了，自己就成了最小的小鱼了，他又得明哲保身，上边鱼吃他呀，他就又得留下这个黑账本。那大人，咱们回东厂府干嘛呀？得赶紧回去把那账本给拿到啊！这要被李耳朵背后的人给拿了，咱们就前功尽弃了。没事儿，你就看着就行了。他们不互相吃吗？吃吧，吃来吃去就吃出事儿来了。坐山观虎斗。对呀。可是咱们现在离灵清州太远了，看都看不着。没事，孟楠姑娘，万事都有个过程。不管怎么说，此案一查到底。老爷，什么情况？哎呀，百姓们集体告状，集体告状？这次是集体失踪啊！怎么了这是？这么多的苦伤，怎么说没就没了？哎，东城的百姓真是可怜啊！竟摊上如此糊涂的知府。嘘，这位小哥，小声点，小声点。怎么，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难道还不让人说实话了？你一夜之间失踪5人，且个个身份显赫，非富即贵。东昌知府竟将此案列为人口走失，并且在此张贴寻人告示。这不是糊涂，这是什么？那您说是什么呀？绑架？什么？绑架？谁说这是绑架？大人，蛊惑民心，制造恐慌，给我拿下！是。哎，你看看，大人，小人知错了，小人知错了。带走。大人，大人。大人，您找我？走，秦捕头，来坐。哎，什么事儿？大事啊！秦捕头，就昨天晚上，一夜之间呢，东昌府5大富豪全部消失。哦，你都知道这事儿了？您的寻人告示贴得满街都是，谁不知道啊？哦，你说说，你怎么看呢？我在看告示的时候，看到一个秀才，他说是绑架。那还用他说？我当然知道是绑架呀。那您为什么这么快就把寻人告示贴出来啊？您就不怕那个绑匪撕票啊？我就是怕他们撕票才这么干的呀。为什么呀？你想啊，金捕头，我给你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你们家，当然我是举个例子啊，你们家有人被绑了，而你呢，没有得到任何人的任何要求，作为你会怎么办？报案呢？报案。嗯，好，我们再替劫匪想想，他劫完了人，他不索要赎金，相反，他让人质的家属去报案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不知道，无外乎仨原因。第一个，这绑匪啊，跟那人质本身他有仇，他奔命去的，他就不要钱。但是一个劫匪跟5大家族都有仇，这不太可能吧？那么第二，他是冲我来的，因为这东昌府现在是我的治下呀，这儿归我管呢。一夜之间5大家族，这还是地面上有头有脸的人，这事儿小吗？朝野震动，我再办不了这案子，那肯定治我的罪呀。所以说是冲我来的。
那么还有第3，投石问路。投石问路，因为他想看看我的反应，他才定如何去索要出境。他不明白我断案的路子呀，他想看看我怎么个出手，他再见招拆招啊。那如此说来，大人您之所以这么做，是为了有意麻痹绑匪。我必须告诉他，我是个蠢材，我是个笨蛋。他这一大意就露出线索来了，我就方便断案子。大人说的对，金捕头，你觉着如果说这3个可能性都成立的话，那你觉着这绑匪他是什么人呢？大人，我不知道，但是听您这么分析，首先他对东昌一带非常了解，他是东昌的本地人，所以能一夜之间带走东昌5大家族的富豪。还有就是他对您不够了解，所以可以推测出，在您的在任期间内，这个绑匪不在东昌，他是刚刚出现。哦，看来秦捕头对他们很了解呀。啊，老爷，哎，老爷，绑匪来信了。你看这不是来信了吗？索要赎金10万两，署名草上飞。金捕头，你认识这草上飞啊？回大人，这个绑匪就是杀我大哥的凶手之一。夫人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还行吧，不天天都这样吗？大哥，大嫂也在。二弟，你是找你大哥有事要说吧？啊，那我先下去，你们聊啊。好，夫人慢点啊。大哥，哎，二弟，大哥，我找到湖江湖海那伙人的消息了。你怎么找到的？就是鬼眼那小子打探到的。啊，那你打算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啊？抓呀！可咱们人手不够啊。据我知道的啊，这回他们只是路过，所以带的人手也不多。二弟，我觉得咱们应该上报给知府大人。大哥，你忘了上回是怎么让这伙人跑了的呀？好，你是捕头，听你的，啊！秦捕头，难道在那个时候你就怀疑蔡永昌跟胡家兄弟是有勾结的？那个时候还不能确定。那后来呢？后来，我就和大哥谭川，还有几个捕快兄弟，一起去了七群山。于是就中了埋伏。不是埋伏，是技不如人。那伙响马并不是胡家兄弟，确实不是。我们根本打不过他们，那简直是一场屠杀。
看清楚了，情报准确啊，对方不超过10个人。好样的！行动！是，等一下，等等啊，怎么了？这些人好像不是胡家兄弟。怎么看出来的？胡家兄弟不过是一些山野村民罢了。可是你看看这些喽啰，很明显都是练家啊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些落草为寇的人啊，平常你要不让他们练2下子，他们会憋着。我跟你说，都是花架子，不足为惧。听我的啊！我说啊，这跟咱们知道的情况有出入啊。有什么出入啊？有什么出入啊？二弟，依我看，咱们要不就调查清楚了，再来。急死我了你！我跟你说，这种机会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。这帮人就是属黄鼠狼的，见缝就钻。再等下回那就没日子了。听我的吧，啊，就这么定。行动！在下草上飞，阁下就是秦捕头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是受朋友之托来跟秦捕头求个情。你虽然在官场，我们在路里，但是大家都是习武之人，也算是朋友。希望秦捕头能放他们一马，不要再纠缠。谁告诉你习武之人就都是朋友啊？我是捕头，你们是贼。捕头抓贼是天经地义的。我警告你，草上飞，别仗着你的名号在这耀武扬威，多管闲事。赶快把胡家兄弟交出来，否则连你一起抓。都说秦捕头是一个火气大的人，今天算是见识了。秦朗，别以为你披着身官皮，老子就怕你。你最好马上离开，否则今天你们谁也别想活着出去。哼，这是你自找的。娘的！你不是他们的对手，快走，一起走！不能都死在这儿，回去照顾好月容。那天我真的怕了。大哥在最后一次冲上去之前跟我说，让我照顾好大嫂，我就跑了。跑得非常狼狈。秦捕头啊，不必太自责。啊，你说那个害怕呀，我想，可能是长时间由于自责自己对自己的一个臆想，你还是觉着自己身上有份责任。大人，大哥是我害死的。那会儿兄弟也是我害死的，我欠他们的。那你说你去了之后就中了埋伏，那说明是提前走漏了风声啊！你后来就没有设法找这帮人吗？我一直在找。您看，我四处打听，才知道这个镖是荣城3龙之一白龙的独门暗器。在那件事之后，没有人见过他们，也没有人知道他们长什么样子。但是这个草上飞的名号很大，很多人都会冒充顶替这个草上飞。
比如说林清洲就有一个叫草上飞的。林清洲也有一个叫草上飞的。是的，这个草上飞在林清洲附近做了很多的大案，但奇怪的是，这2年也已经金盆洗手了。这些做响马的很少有一辈子做这一行的，都是做几票大的就收手，或者投靠比他们更大的势力。那你觉着这次绑架是哪个草上飞呢？这个我不敢确认，但是只要让我见到他，就一定能判断出他是不是东昌府的草上飞。草上飞，刘汉，他怎么跑东昌府去了？这个草上飞不是刘汉，刘汉我刚刚见过。东昌府也有个草上飞？可能这些匪贼都想拥有一个响亮的名号吧。没那么简单，没那么简单啊！刘墉刚刚回到东昌府，东昌府就发生了如此大案，而且劫匪还是我林清洲的人。这其中一定有某些关联。草上飞，难道臧海坤那个手下侍卫张英现在何处啊？我刚刚看到他离开林清洲。这就对了，哈！臧海坤这个老狐狸，他这是想栽赃陷害啊！大人何出此言？他本来就怀疑这账本在我的手上，他这是想借刘墉之事逼我就范。大人的意思是，这个东昌府的草上飞是张英搞的鬼？很有可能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呀？东昌府一夜之间被我林清洲的匪贼绑架了5位富豪，刘墉会善罢甘休吗？他一定会不择手段查个水落石出。您是说，刘墉会重返林清洲调查草上飞？最怕的就是这样啊！可是臧海坤这么做有什么好处啊？难道他不怕老爷跟他鱼死网破？能好好活着，干嘛非得选择死呢？我想啊，我就是把这个账本还给臧海坤，他也未必能放过我。对他来说，一个账本只是剥了他一层皮，可对于本官来说，那就是身家性命。这样，你马上带着草上飞、刘汉去一趟东昌府，此行务必把捣鬼之人给我查个水落石出。是，去吧。大人，我已经让人冒充林清洲的草上飞，绑架了东昌府5大家族的人。做得好啊，正好可以牵制一下刘墉。大人，您说李耳朵会不会猜出是我们干的？猜出来，他就知道账本该怎么处理了。只是，为什么派他的管家去东昌府呢？这样，你去趟东昌府，你就逼他的管家把人质都杀了。只要没有了人质，我就可以参他刘墉办案不力这一本。没想到你离开的这段时间发生了这么多事儿。嫂子，袁长春就是罪有应得，谁让他当年干那些事儿了？我这是解我心头之恨。你当年已经教训过他了，为什么非得要他的命啊？谁让他差点把武子给害了的？武子是我弟弟，他是个什么样的人我太清楚了。
你不要总是因为原来的事情，对他毫无底线的纵容，这样反而是害了他。嫂子，我能为五子证明，袁长春就是诚心找茬，拿五子开刀，还把他打成那样。你说这事儿我能不能忍？冤冤相报何时了？秦大哥，你什么时候才能放下你心中的仇恨？每当我一闭眼啊，这些画面就会自动浮现在我的脑海当中。你说我怎么忘得了？啊？袁长春的事儿和你没有关系，谭川的死更和你没有关系。大哥是因为我而死的。他不是。如果当年我冲回去，大哥可能还活着。没有如果，人的命天注定，你掌握不了任何人的生死。秦大哥，你能做的所有的事情，你都已经做了。你答应我，从现在开始，放下你心中的仇恨，不要再想着去报仇了，行吗？我真的做不到。你还想怎么样啊？你一定要找到当年杀死谭川的凶手，替他报仇，这样你心里就舒服了。只有这样，我才能舒服点吧。秦郎，你这次杀死袁长春，刘大人已经对你法外开恩了。如果你现在还想着去杀人，你对得起他吗？你好不容易遇到一个这样的好官，我想让你成为一个好的捕快，完成你心中的梦想，而不要因为仇恨遮盖你心中那份正义，行吗？答应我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来，吃菜。同志大人。同志大人，秦郎请求辞去东昌府捕头一职。你怎么这么快就来了？不是，啊，我刚刚听到你的脚步声，你一下就出现在我眼前了。是什么事儿啊？这不行。为什么呀？五大家族绑架案没破，刘大人交代了，从今天起，府衙里所有人都不得告假，明白吗？你想辞职就别想了。那就让他辞退我。你，哎，走开！老爷，这点心看着真不错。刚刚排那么长队呢，你要尝一个吗？我不吃了。老爷夫人，给点吃的吧，好几天都没吃饭了。来，快，来，给孩子拿。正好这儿有，拿着。来，给你一个。哎，给你一个啊。多大了？8岁了。为什么要饭呢？我们没有父母，不在大街上要饭，我们会饿死的。哎，孩子们。除了吃饱了肚子，想不想念书识字啊？当然想了，可是我们没钱。哦，哎，咱这么着啊，我要能给你们找一个又能吃饱肚子，还能念书识字，还不要钱这么一地方，你们看怎么样啊？
不信是吧？怎么着？给我1个月，啊，1个月以后，我给你们找这么一地方，又念书又吃饱肚子，还不要钱，好吗？那我们拉钩。啊，行，拉钩。行，快给孩子们吧！啊，有钱没有？给拿来。来，快拿着。拿着点钱呢，先买点吃的啊。不够了，上衙门找我去。咱们说好了，1个月啊，1个月。谢谢老爷，谢谢老爷。行了，去吧。没事，快去买吃的吧。老爷，您这是打算带他们去哪儿啊？哎，徐武那家产不充了公了吗？留着干嘛呀？我做主了，连学堂带粥棚一块开。老爷，我可找着你了。怎么了？衙门里出大事了。我离开这么会儿，能出什么大事啊？百姓们集体告状。告谁呀？秦捕头，说他徇私枉法、滥用私刑，还强抢民女。走。刚装好的药包，来看看。刚装好的药包。今儿这人不少啊！好，下边所贵何人，所告何事啊？一一道来。大人，我来说。我先说。不要乱，一个一个来。啊，你先来。草民王大福，家住城东，以务农为生。就在刚刚，秦捕快闯进我家，以偷盗为名抓走我女儿，这是状纸，请青天大老爷为草民做主。下一个。师府大人，民妇田氏家住西街，与丈夫经营一家饭馆。秦捕头带人来吃饭，却不给饭钱。我丈夫前去与他理论，结果遭到一顿毒打，并以偷盗之名将我丈夫带走。这是状纸，请父母大人明察。好，下一个。秦捕头现在何处啊？回知府大人，秦捕头在东昌府大牢。速去传他回话。是。行了，乡亲们，案卷先放在这里啊，容本官慢慢看来。如告所实，本官绝不偏袒。啊，这功夫也不早了。这么着吧，刘喜啊，刘喜，哎，老爷，去跟伙房说，就说我今天啊，请各位乡亲们吃饭啊，让他们多做点饭菜。老爷，这要是都请的话，咱们衙门哪有地方啊？哎，不然这样，我带他们去兵马楼，就对面那家，那家做的饭菜挺香的。哎，乡亲们，走，跟我去，好，走，大家慢一点啊，去吧。刘喜儿，你留一下啊。你们都退下。老爷，你真大气啊！你给我跪！我说让他们几个在衙门随便吃点便饭就完了，你这可好，兵马楼，这饭钱你动。老爷，你误会了，没关系，我现在去把他们轰走。你滚！你拉出去的屎还能坐回来呀？那怎么办呀？就这么办呗，还能怎么办？行了，你去帮我办点事去。什么事？你呀，赶紧追上刚才那个衙役，你跟他说不用叫秦捕头回来了。再有，去永福客栈把孟娜姑娘给我找回来，去吧。好嘞，我这就去办。慢慢吃啊，两位客官。
小二，来壶酒。姐，咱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什么日子都不是啊，说是官府衙门请客。衙门？为啥请客？我怎么知道？我还想问你呢。我也不知道。哎，对了，姐，齐大哥今天中午不回来吃了，让我给他捎点饭菜过去。哦，他最近忙什么呢？咱东昌最近不是抓了一伙惯偷吗？已经抓了一部分可疑人物了，他正审着呢。行，那你去跟后厨说一声，让他们多炒几个菜啊。小二加菜。梦楠姑娘，梦楠姑娘找着你了吗？没有啊，他找我有事儿。哦，哎，刘喜儿跟我说她找你，喜儿没告诉你啊？喜儿没跟我说。这孩子稀里糊涂。来，夫人，坐啊。夫人，找我有事儿啊？好事儿。哟，什么好事啊？我爹已经来信了，说皇上已经答应调你回京城，半个月之后就下旨。皇上既然要下旨调我回京，那干嘛要等半个月以后呢？这我哪知道呀？皇上答应已经不错了，你还不能等半个月了。哎，梦楠姑娘，夫人在这儿呢。夫人，你不是要找夫人吗？啊，梦楠姑娘，你找我什么事儿？对，夫人，我是找您有点事情啊。说吧。来我屋里聊吧。哎，好嘞，夫人。哎，去吧。来，梦楠姑娘，来坐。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夫人，那个怎么了？其实是刘大人找我有事儿，他怕您误会，所以说成是……对不起啊，夫人，梦楠不会撒谎。没事儿，来坐。哎，这个刘墉啊，还真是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了。梦楠姑娘，其实我没你们想的那么小心眼儿。我有时候就是有点不自信罢了。夫人，您还能不自信呢？你没想到吧？我一个格格。我和老爷成亲这么多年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就是怀不上孩子。我心里啊，一直觉得挺对不起他的。而且老爷到了这个年龄，又是朝廷重臣，如果一直没有子嗣的话，这也说不过去啊。人人都说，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。你说，我这不是陷老爷于不孝吗？夫人，我觉得您这话倒是严重了。梦楠虽不能完全体会夫人的难处，毕竟我是一介草民，从小到大也没那么多束缚，倒也活得自在。其实有时候，我还挺羡慕你的。夫人，我觉得您别一个人把事儿都放在心上，只要您跟大人两个人好好的，开开心心，那其他的都不那么重要。梦楠姑娘，你说这些啊，我都懂。可你说，老爷他也会这么想吗？夫人，大人怎么想，那还是得看您怎么说。
杀人，说不说？说不说？这个秦朗怎么突然跟变了个人似的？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说不说？同伙是谁？说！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说不说？我明白了，说不说？他在给我下套，让你杀人，我让你不说。千万别跟秦捕头说我来保过。护你同伙是吧？让你不说。嗯，我打死你！这是怎么了？我打死你！去吧，拿着办去吧。啊，办。可是大人，这时间太紧了，我怕卑职能力有限。大哈素，我告诉你，我现在可是给你擦屁股呢。我这废什么话呀？你不跟他说秦朗能犯这么大错吗？那个说到最后，你跟他是同罪。大人，我可都是按您的吩咐去办的。我现在不认了，你怎么着？你什么你啊？搬去。知道了，大人。卑职这就去。全都给我出来！集合！知府大人，大人呢？知府大人。